圆葱，又叫葱头、洋葱，含糖量高，辣味淡。在我国南方栽培较为普遍。近几年，北方栽培圆葱的规模也越来越大，并有部分出口。圆葱耐寒喜湿，适应性强，产量高，耐贮运，供应期长。对调剂市场需要，解决八九月份淡季蔬菜供应具有十分重要的意义。圆葱是主要的夏菜之一。圆葱属三年生作物，生长期较长，完成一个生育周期需要570天以上，其中营养生长期约占300天，生殖生长期约占270多天，全生育期共生长11到13片管状叶片。在营养生长期间，幼苗有4个月的时间处于越冬期。在山东，稍加覆盖就能陆地越冬。叶子生长适宜的温度为12到20度，葱头膨大的适宜温度为20到23度。圆葱不耐高温，在山东6月底7月初高温到来前，叶子即枯死。临近进入休眠期，圆葱的根系和大葱相似，喜肥沃保水力强的土壤。栽培的圆葱品种主要是用种子繁殖的普通圆葱，有黄皮儿、白皮儿等类型。各地表现较好的品种较多，应根据需要选择种植。圆葱的成龄植株包括管状的叶身、假茎，由多层鳞片、侧芽及短缩的茎盘共同组成的肥大鳞茎，茎盘基部为须根，根入土深度和横展直径约30到40厘米。秋栽圆葱的根系1到2月份生长缓慢，从3月下旬根部的生长开始比较活跃，4月份达到最高峰，5月下旬根系生长开始衰退，后期生长速度减慢，到收获前趋于停滞状态。茎在营养生长期间缩短形成扁圆形的圆锥体茎盘，因而营养茎十分短缩。植株经低温和长日照后，生长锥开始花芽分化，抽生花台，花台筒状中空，中部庞大，顶部形成伞形花序，能开花结实。顶部花器退化，在花苞中形成气生鳞茎。圆葱的叶身筒状中空，腹部凹隐，叶身稍弯曲。生育初期，叶鞘基部不庞大，
甲茎粗细上下相仿。后期，叶鞘基部积累营养，逐渐肥厚。形成开放型肉质鳞片，鳞片里面为侧芽，侧芽数量不等，一般2到5个。普通圆葱侧芽较少，同一品种鳞片数基本相同。鳞片越肥厚，鳞茎越大。叶身是圆葱的同化器官，叶身数目的多少和叶面积的大小，关系到圆葱的产量和品质。而叶片数目和叶面积，主要取决于抽胎与否、幼苗生长期的长短和栽培技术。先期抽胎或播种过晚，势必缩短幼苗期，而使叶数减少，叶面积缩小而降低产量。叶鞘是圆葱营养物质的贮藏器官，叶鞘的数量和厚薄直接影响鳞茎的大小，所以要提高圆葱的产量，首先必须造成适于叶部生长的良好条件。育苗，圆葱幼苗生长缓慢，占地时间长，一般均进行育苗移栽。目前广泛采取秋播育苗，播种期的早晚直接影响幼苗的大小。早播幼苗生长期长，秧苗容易抽胎；晚播幼苗弱小，耐寒能力低，越冬容易死苗而且减产，一般在8月底到9月初进行播种，保证苗龄达到50天左右。播种前要选择疏松、肥沃、保水性强的土壤，浅耕细坝，施足基肥，做成平畦进行撒播，每平方米播种6到8克，成苗350到450株，平均每平方米400株，每亩播种4到5公斤，一亩秧苗可栽6到8亩大田。圆葱种皮坚硬，可在3到5度的低温下缓慢发芽，温度在12度以上发芽迅速，在适宜发芽条件下播后7到8天才能出土。根据上述特点，播种不宜过深，覆土不能过厚。幼苗出土前要保持土壤湿润，防止表土板结。从种子萌动到第一片针叶出现为发芽期，约需15天左右。从第一片针叶出现到定植为幼苗期。幼苗期管理的中心是培育适龄壮苗，既要防止幼苗过大而导致先期抽胎，又要避免秧苗徒长或过于细弱，降低越冬能力。幼苗出土后20天以内，因叶心细小、柔嫩、生长量少、肥水消耗不大，
一般不需浇水施肥。苗高5到6厘米以后，应根据气候、伤情、地力等情况，及时浇水追肥。